超好，动起来！你要来看吗？它动不了，都行。你开多久？刚开。它有时候跑。它也跑太久了吧？重开机。拜拜。谢谢码头的 love， 大家晚上好。开机，又是新的一周的开始，各位，又是美好的一周。开机，晚安。今天是公司头的。公司头，说到公司头会想到什么？会想到我们即将要开启，不是开启，我们即将要举办会员限定的 mini concert。有个靠没靠真假？哦，真的，哈哈哈。要跟纽扣没有扣到，举办会员限定的 mini concert， 欢迎大家有办会员的各位参加一波。参加一波，你的一周从昨天开始，哇哦，你好棒！妈妈也是，我的一周是礼拜一开始，为什么是礼拜天开始呢？三奈西德鲁一直播，大家晚安。抽一波啊，各位。这次梅花座的关系人数比较少，哎，可以动了，我还是需要重新开机的。谢谢浪客 C9C9 的新官，浪客 C9C92 到底是谁啊 ？Who are you？ 大家晚安。是说上礼拜吗？上礼拜一不是跟大家说了，就是我玩摩尔庄园，然后跟一个摩尔约好，就是今天要上线，然后我们真的都有上线我觉得我们真的很棒，我们都是守信用的乖孩子，我们都是守信用的乖孩子。哦，是开始结束都放假，是这样子啊，原来是这个意思。Hello， 季风亮。晚安。我的刘海有点长，该剪。它现在只能卷起来，它下来会变这样。还是这样？哎，这样也不错哎。哎，看不到眼睛，蛮好看的，蛮好看的也看不到眼。有没有一种很帅的感觉？不是那种很多那种帅哥都要遮眼睛这种感觉，大家懂吗？就是那种。旁分啊，旁分遮眼睛，这种感觉，很多帅哥的发型，都是这种感觉，大家懂吗？这种感觉，就是这种感觉。他还有更新吗？谁？哦，哈？谁？你说摩尔庄园吗？因为码头的眼睛业障重。哎，我今天没有卡嘞，大家是不是要感动一下？就是关于今天不卡的部分。不要讲太快是吗？哎，今天好像还没卡，快卡了，各位。谢谢，这怎么念啊？傻眼。虎魁天虎皇吗？天虎魁天九虎皇。谢谢杨雄的掌声鼓励。早安，开始卡了吗，各位？开始卡了吗？是不是快开始了？何恩姐，恭喜你脱离了会考的魔咒魔掌，恭喜你脱离了会考的魔掌，拍手，开手，谢谢何恩姐的 love。 你头来叫卡是吗？今天不是今天，今年的会考作文不是。什么想要开？如果可以开一间店的话，我想开什么店？我觉得这题好难哦，
就是感觉很难写高分诶，很难突出的感觉。你有卡，惨了，惨了。谢谢米收收的 love， 一定是米收收来开始卡了是吗？开始卡了。扎拉西德鲁，无一只猫。我们来听什么歌呢？哒哒哒哒哒哒哒。噔噔啊！我要开启我的 KK。我跟大家讲，大家应该都知道我们的 KKBOX 已经过期了，是吧？你们应该知道了吧？就是关于我们的 KKBOX 在去年的12月30号过期的这件事情。然后呢，我看到他有一个活动，大概在一个月前，他在一个月前的活动是什么？就是你只要更新你的会员资料，更新你的会员资料，他就会送你14天的会，哎，送你14天的，就是会员啊，送你14天的白金会员，对，白金会员。然后我就用了，所以我现在要把这14天听爆好吗？听爆 KKBOX， 不能浪费，各位不要浪费我们的14天 KKBOX， 直接把它听爆，听爆它。抽到一家纸笔，恭喜你！还有谁有抽到吗？我这次满版写了什么啊？我满版写了什么？免费天，尤其是只有14天诶。之前是什么？一年吗？有到一年吗？好像也没有啊。什么时候开始啊？绿草地是4月左右吧？4月到12月，那个时候也不会听爆，现在马上听爆14天。14天就是要听爆他，各位一起听爆。大家想听什么歌，我们来听爆。一年多少钱？他好像会有什么方案，但是我不知道。I don't know。真的假的？为什么会有免费代码？那么好，感谢你的资讯，谢谢你的资讯，你下次可以贴给我。谢谢 Ben 的 Love。要听什么呀？看一下有什么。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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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想听什么歌？《天浪里的挥手的玫瑰》。嗯哼，想听什么？想听什么歌呢？哈哈哈！那就听瑞婷的歌单吧。哇哦，你真的是一个非常棒的、非常棒的，那叫什么建议？可以免费试用啊，但是我已经，哦，那是看广告吧，看广告有20首歌这样子。谢谢蔡马轩轩的嗨，嗨，这是什么礼物啊？这是什么奇怪的礼物？我念完才发觉，请问这是什么奇怪的礼物？我来看一下哟，罗瑞琴，罗，输入关键字罗瑞琴。罗瑞婷也从他的考试苦海中解放了。歌手，哎，我看到了。出个 Hello Hello 一家，对，没错，应该要这样。Hello 一家歌单，要怎么看？我不太会用电脑版的，不太会用电脑版的啦。歌单收藏。是吗？不是。太棒了，太棒了，各位。网络很烂吗？打错字了，真是太过分了。动态吗？动态分享歌单。分享？罗瑞婷只有一个歌单吗？我记得不止，罗瑞婷只有一个歌单哦。是吗？我记得不止哎。还是他把其他的收起来了，还是我们要来听那个速报音乐台？我们要不要来听速报音乐台啊？太好笑了！然后大家就突然看到，哎，王艺嘉上线喽！
每次打开速报音乐台就会觉得很尴尬，大家就会开始看到王一家上线咯，这样子尴尬。这是卡丘的五彩宝石哦，瑞婷把之前的删掉了吗？サナシデルウイジム。瑞婷还有在用 KKBOX 耶，他好像诶，他用谁的账号忘记了。米嫂说的是哪个家？米嫂说的是哪个家？太酷了！大家好，上次有上线，大家 Hello 一家 ，Hello 飞行蘑菇，之前但很之前了吧？那超之前的，半夜上线，我会半夜上线，我为什么要半夜上线？我为什么要半夜上线？我上礼拜有上线，就是有关于我很开心。拿到了14天免费需要的事情，这是我很开心的一件事情。Hello， 我要来找小 K， 想念小 K。我们从昨天在跟 KKBOX 合作。Hello，KKBOX， 梦游梦游乱点，太诡异了吧 ！Hello，Hello， 大家 ，Hello， 谢谢蜜手手的 kiss 啾啾。会不会写进去一家文章？哈？哈？哦，你说免费序号吗？你是说我要上线了，各位，我要上线了。哎，这样公司的姐姐会不会觉得很奇怪？我们家不在直播，上什么线？上什么线？我要上线了，好，我上线了，大家。哎，我上线了吗？我现在是上线了吗？没有，哎，上线了，哎，上线了吧？是吧？是吗？哎，那我的音响没开，哦，开了。又不认得大家，我上线了，大家看到我上线了吗 ？Hello， 小雨，宋念宇的歌。过渡期为大家带来一首过渡期，没有不会唱，还没从通知下啦，通知下啦，各位，你删掉了是怎样？太占容量是吗？太占容量，还没，可恶！给大家听一下宋念宇的歌《小雨》，喜欢小雨。不错，各位，一家上线了，大家还没收到通知，有点小失落，想跟大家分享，一起分享上线的喜悦。另外两张纸币，他选什么 ？Miso 是哪一张啊？对，我现在要跟大家分享白金会员免费听歌的喜悦，更新会员资料的喜悦。小声一点。因为另外两个满版，我到底选怎么办？我真的不知道。上线了吗？你的加一次话已经上线了。有，我有上。我刚开播的时候我说我有上那个《魔兽庄园快乐》，他也有上。他跟我说：“你还真的上线了，你还真……哎、欸，你也上线啦、啊！哎、欸，好巧，很巧哎、欸，大家，很巧，敲一波啊，各位！而且我今天还交了很多朋友，我今天交了一个很奇怪的朋友，这样讲很奇怪对吗？不知道，反正我跟他……哎、欸。”他就跟我说 hello， 然后说 hello， 我今年小学五年级，然后想说哦，小学五年级应该是蛮小了吧，我就说那你几年级？然后他说我小学一年级，然后我就说小学一年级现在可以上线，我觉得他不是小一啊，我觉得不太可能，我觉得我们都在骗人。你跳通知了，恭喜你。我说的是。是这样讲吗？我受的死，我觉得他在我受的死。
但是他讲话，我跟他讲话超没逻辑的，我真的看不懂他在讲什么。啊，他说，我说你现在可以上去吗？他说他哥哥来找他。我说哦，我说那你哥哥多大？然后他说30几岁。然后我说啊，那不是你爸爸？等一下，我刚才在讲什么？30几岁？然后我说你确定那不是你爸吗？我是在乱讲话，我就完全不知道我在讲什么东西。大家都在装年轻，对。上线了，跟大家分享我喜悦。你确定那不是你爸爸？然后他说，我哥哥现在在我旁边。然后我就说，哎，我的荧幕不见了。我就说 ，Hello 哥哥。然后他就说他听到了。然后我就说，为什么他听得到？我又没有说话。哎，我真的是很，他懂我的幽默吗？我也不知道他懂不懂我的幽默。我就说，为什么他听得到？我不是用打字的，他懂我的幽默吗？他是不是不懂我的幽默？他说他是女的，他说他是小学1年级的妹妹，然后他拿他哥哥的手机玩，但是我不知道手机可以玩《摩尔庄园》的，因为我后来我下课之后有用看，但是我发现就是我的手机的 Google 没有办法用 Flash。我不知道怎么设定 Flash， 然后他反正他就说他用手机听。哎，大家有没有人要在那个有没有人也要一起听速霸音乐台，然后跟我打招呼？没有，太无聊了，算了，不要好了，太无聊了。说 Hello 一家 ，Hello 一家，然后其他人就想说，到底是一家是谁？一家到底是谁？Hello 一家这样子，傻眼，到底在做什么？不是白金会员可以那个看广告，免费听20首歌。我之前都是度过这样的时期的，就是每天看广告，然后听20首歌。哎，接下来带来说好不哭，说好不哭，你要试试是吗？等一下再看 Hello 一家，太无聊了吧？谢谢企鹅的嗨，谢谢企鹅新之冠。但是手游版还没，我知道现在我在做手游版，但是还没上线吧。Hello， 一下 before 你点评玩一下你。Hello， Miso， Hello。其实后来我想了一下那个文章啊，我后来决定是，就是写一个月休一个月，写一个月休一个月。这样子，但是会一直写下去，就是写一个月休一个月，写一个月休，不错吧？我觉得不错，但是还是会一直写下去，只是中间休息一个月这样子，好像不错哦，给大家一点喘息的空间，还有我自己，给大家还有我自己一点喘息的空间，写一个月休一个月，但是也要看大学不知道有没有空闲，看大学有没有空闲。有人问说，是不是因为大学的科系需要，所以要写？没有，我的大学科系完全不需要写东西，应该是不用吧？可能要写论文什么的吧，我也不知道。每天大家对啊，米手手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办法看3个字以上的东西了。晚安。看到大家有说会期待我的文章，就觉得哎，蛮开心的，蛮开心的。你看到茄子了吗？真的耶，有人留言茄子耶，太好笑了吧。Yumi Hello 一家，我看到 Miso 说 Hello 一家的 Hello， 不是自然组，但是应该不用吧。不知道，我绝对不用。这一对啊，我已经写到22天了，已经22天嘞，傻眼，好快哦！我在8天就要结束这个月，然后我就毕业喽，我要毕业了，不到一个月，六月中毕业 ，sky， 你叫我学校，对啊，你叫我学校了。一家有喜欢的学校，开心。
不是台大。再次重申，各位朋友们，再次重申，不是台大，一家没有那么厉害，一家一阶都没有办法上台大。对，他留言越来越长了。妈妈在抱怨，妈妈昨天在跟我抱怨这件事情。妈妈说，之前看留言都只看大家说什么一家好可爱，什么都结束了，现在看留言都要看好久。Hello， 准大学生。Hello， 谁不喜欢台大？喜欢啊，考不上啊，考不上啊。没有朋友，这样算抱怨吗？你这样算抱怨吗？不算吗？不算。好，不算。我陈述事实。台北，对，台北大学，我读台北大学，简称台大。可是我觉得这样子，我以后好难。我这样以后是不是真的没有什么时间回家一样？就是连六日都要在台北练习，好难哦。妈妈，你以后来台北找我好了。以后和妈妈来台北找我。以后要见面。对啊，我们以后见面好难。我们以后见面真的超难的，还有无名，还是妈妈也要搬来台北？我们要搬家了吗？对啊，妈妈要不要搬来台北？哦啊，为什么好割哦？我手臂被割的，我被椅子的把手割到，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我只能找那种年假，而且年假还不一定有空，年假搞不好公司有事情。一个月才回家一次，我现在连一个月能不能回家一次都不知道了。对啊，以后大家很难看无名耶。但是我会让妈妈多拍点无咪的，念书时不会孤单。对，姐姐在台北。台北就没无咪了。这首歌是什么？维里安的耳力。Hello， 天哪！大家突然开始 Hello 一家了。Hello， 大家。谢谢跟我说 Hello 一下朋友，大家一定会想说到底在干嘛？就是那种其他人说，现在不是喂李安在唱歌吗？为什么突然 Hello 一家这样子？怎么快要没主播哦？不是这样讲，现在也没有啊。一个月回去敲敲钱，对，我跟公司请钱没有啊？没有啊。Hello 一家。好好笑，一家到底是谁啊？一家到底是谁？台表姐赞，你们在说妈妈怎么样？报公账就是私人名义，然后报给公司。哎、欸，公司有看到这一段吗？怎么进度速报？你说哈？什么？怎么进速报音乐？哈？什么意思？你松松。你要多看一点我打的文章。哦，你们你可以点一起听啊，就是那个那叫什么？哎、欸，首页也有吧 ？KKBOX 的首页也会有速报音乐台。如果你找不到的话，你就点一起听，是不是有个一起听的选项？点一起听之后，你就会看见很多主播在跟他一起听，然后你就可以点速报音乐台。你就可以跟大家一起听了哟，是不是很棒？我也好想开一起听哦。毕业后就要想要开一起听，一起听很好玩，就是跟大家听同一首，虽然现在也是啦，现在也是在跟大家听同一首歌啦。或直接搜寻速报音乐台也是可以，只能看留言，只能看在那边 Hello 一家这样子。我看到七月的留言 Hello 一家，而且大家都还要加一个刮胡。なるほど。没 KKBOX，
下载服啊，大家开始，哎，现在下载新人是这样讲吗？新人下载应该可以有那种。我现在说在帮，一直帮 KBox 做工商，看这个份上，可不可以赶快跟我们合作一波？想再去一次速报音乐台，那也要进四单选拔。对不起，干巴爹哦，干巴爹哦。说到四单，大家赶快投一波草主妻儿，当妻儿，大家一起当妻儿，想当妻儿。对，你要把曾家文笔的书借咪手。大家直接复制。ダメです。英组拉票拉很凶，对，我们还没拉票，我们还没开始拉票，是不是？其实好像已经快，大家赶快投一波，好像要结束了，好像要结束了。你想当企鹅？谁不想当企鹅？难道我要说对我不想当企鹅？没有，谁会不想当企鹅？大家一起当企鹅，企鹅当起来。想看草，我感觉草主当企鹅就是有那种很多反差的感觉。大家不觉得草主很多那种反差企鹅，感觉就很可爱啊！快来不及了，对。下周对，其实差不多了，大家要赶在，就是提前一个礼拜吧，一个礼拜，一两个礼拜。下周是最后一次编号，对，大家赶快投。少三张握手，是这样说没错，好像说的也是有道理。想当妻儿。还是来白鸡，奔跑吧企鹅，企鹅奔跑吧，企鹅奔跑吧，感觉很顺哎，企鹅奔跑吧，对不对？好像很可爱。我们来看看未来的歌词会不会这样？我猜是企鹅奔跑吧。我们来未来看看歌词是不是企鹅奔跑吧。如果是的话，那我很厉害，我有那个作词的潜力。我有作词的潜力，没有，搞不好不是。跑跑跑，企鹅跑跑跑，好像那种跑跑卡丁车。企鹅跑跑，企鹅奔跑吧，企鹅奔跑吧，感觉很可爱。虽然歌名是奔跑吧企鹅，奔跑吧企鹅，企鹅奔跑起来，跑起来吧，跑起来吧企鹅，跑起来企鹅，感觉会翻得很辛苦，你说，企鹅奔跑吧。会维持吗？跑起来！我跟那个 festival 一样，来一场 TTP party，TTP 庆典，TTP 庆典，跑跑跑，向前跑。有一种喜欢企鹅。我觉得最后不管是哪一组唱有这首歌，我就真的很开心了。但是我还是想要当企鹅。但是可以，就是以后，因为出这首歌之后，以后什么 mini con，但是以后会是 reset。我的荧幕又坏掉了，我现在在开始修理我的荧幕。以后应该也会很常表演这首歌，就觉得很开心。但还是想当企鹅。比较期待一下上四单，加油好吗？一家加油了，应该还是有这首，哪首？对，现在是拼开 MV， 拼那个汽油中。Uncle 也能切，没有吧 ？Reset Uncle 就是固定的、啊，得说 Reset 的 Uncle 就是 Reset 的 Uncle 啊。Mini
动，对大家还没有有会员的各位朋友们，大家一起期待一下，两个礼拜，其实超快的，超爆快，超爆快，两个礼拜哦，两个礼拜，紧张，两个礼拜啊，两个礼拜 ，MC 怎么办？两个礼拜，现在最烦恼的事情是 MC， 我会加油的，大家一起加油一波。哎，荧幕，理一下我 ，Hello， 理我一下好吗 ？Hello， 哦，理我，哎，是有没有理我 ？Hello， 哎哎哎，吼，暴气哦，嘿，Hello， 算了，算了，哦 ，Uncle 就是，哦，是吗？我以为就是固定那几首哎、欸，张大也是一家的特色。下一下 MC， 紧张，大家加油，大家抽起来！欢迎音乐精灵咪咪，音乐精灵咪咪有一个奇妙特效。尬起来，尬爆音乐台，尬爆咪咪控，大家一起尬爆咪咪控。然后我的荧幕到现在还没好 ，Hello， 不要跟我开玩笑，我今天才被电脑开了个玩笑，这是一个很严重玩笑，就是我做很久的影片，他突然给我。我有存档，就是都已经存档，但是今天打开，而且我做了快一个月，有那么久吗？几个礼拜，做好几个礼拜了。然后呢？我的荧幕理我，又不理我了，大概是想怎样？然后今天打开的时候，他突然说，就是档案被破坏，打不开，是在 Hello。大家有看到我厌世的表情，虽然再做一次应该还是蛮快的，因为已经有做过一次，所以应该还是，吼，但是还是很不开心啊。对啊，做很久哎、欸，虽然做第二次应该会快很多，比做第一次快很多，因为做第一次，因为我是用那个 Premiere 做，所以蛮长一段时间在摸索。哎、欸，给我开荧幕，大家看哦，我已经跟这个荧幕挣扎很久了。Hey Siri， 没有，他不是 Hey Dio， 他是 Dio， 他 D E L L， Hey Dio， Hey Dio， 算了，放弃，反正就听歌，听我们速报音乐台。没有，是那个荧幕没插好了，但是他就。接触不良的问题，那个线，电脑本身没问题啊，是接触不良。算了，他没有想要给我接触良好的意思。啊！上次坐一家卡车忘记传，哇，那真是蛮惨的耶，那真的是蛮惨的。懂用品，因为我有一个设计的姐姐，懂设计的姐姐。你的 Siri， Hey Siri， 我把全世界在看直播，大概也只有几个人而已。全世界在看直播的人的 Siri 叫出来。Hey Siri， 换一条线看看，没有，就是这条线了。我没有那么多条线可以换。USB 不是 USB， 它是桌上芯片、啊。哎呦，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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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是姐姐所持的 Premiere。Hello 一家，你重新下载 KKBOX。天哪，好尴尬！虽然看到了一排 Hello 一家，我已经为那个 KKBOX 的人觉得很奇妙。他们一直觉得到底在干嘛？转接线可以自己吗？没有，是不缺，是接触问题，接触问题。快近一点，不知道这太深奥了，你们的问题太深奥了。
哎，要给我，哎，醒醒 ，wake up，wake up， 好了，哎，会不会这一个小时都在充电？算了，不重要，荧幕没什么好看的，只有很多 Hello 一家这样子，Hello 一家，什么外接智商，转接这一条才多少？可是这不是那个的问题吧？就是那种卡损没卡好吗？这下不是线的问题。小 K 什么时候要播 Team TP 的歌？在线等。好，我不要再执着这个荧幕了。MacBook 是什么？有点太深奥了，你们的问题都很深奥。住宿舍也要用电脑。Demo 是什么？但是 Demo， 但是感觉科系就不需要啊，我的啦。Mac 是到底什么？麦克普鲁。这是什么深奥的东西啊 ？MacBook， 就是苹果哦。为什么叫 MacBook 啊？为什么叫 MacBook？ 我的电脑屏幕好了，可喜可贺。Sukiya 是刷刷锅专卖店，哈 ？Sukiya。Sukiya 是刷刷锅专卖店，哈？无预警歇业。Mac， 高中，对啊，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新？这是什么同名的店吗？我们来开始为大家看新闻，带一家带大家看新闻。位于信义区百货开业长达9年寿喜烧吃到饱餐厅 Sukiya 寿喜屋，在上周五晚间已经通知员工，由于疫情影响，公司无力继续营业，员工劳动契约到15日截止。哈 ，Sukiya， 这是什么同名的餐厅啊？阿拉伯式，难怪有胡子，是这样吗？没学到，有学到真的很辛苦哎。Sukiya 对 ，Sukiya 屋对 ，Sukiya 屋跟那个 Sukiya 不一样，它是屋，它不是雅，但是都一样啦，都一样啦，念起来吧是吧？一家要休息觉得一家好像不用哎、欸，但是很酷啊，这样很有钱吗？没有申请学贷很有钱吗？没有申请学贷是不是很有钱啊？还好吧，还好，对啊，我们没有很有钱，只是没有申请学贷。Sukiya 不等于 Sukiya。对，大学我们幼稚园都没有申请学贷，我们有吗？对，没有。幼稚园贵死了，幼稚园好贵哦。学贷加一场交，没有加一场交。大学比幼稚园还便宜吧？幼稚园好贵哦。幼稚园很贵，幼稚园贵死了。我也没听说幼稚园有人在申请学贷的。但是幼稚园，我觉得我是上国中之后，加一次突然多了很多国
公立国立，公立幼稚园，国立不知道。但是我是上国中之后，家一次突然多了很多。然后我在幼稚园的时候，家一次感觉超级少嘞，就是感觉几乎快没有，所以就读私立的。那时候公立有公立哦，有公立，但是现在那时候很少，现在很多。少，现在台北也在抽签啊。哦。现在还是要抽吧。而且他五点就下班了。哦，比较麻烦。小孩子你就要接回家。太棒了！我要当公立幼儿园老师。一年20万，上大学啊？大学一年20万。大学一年20万。哦，国术是私立的，国术是辅仁大大对吧？辅仁大大，可是是那个吧？是学杂费吧？学费是不是其实一样的、啊？就是不是有在推什么公私立学费同额是吗？是贵在学杂费是吗？学费是不是其实一样？哦，房租还有房租，台北贵，台北的房子贵，加一个月2000元解决，而且还是那种住很好的，没有很好，就是那种雅房2000元，学费学期4万块5万，私立就是私立的价，差不多，但是辅仁很难考哎、欸，其实。辅仁很难考哎、欸，辅仁是不是其实比一些国立还要难考啊？想来嘉义住吗？想来嘉义租房子吗？嘉义的那个房租真的很便宜。一个月2000 ，unbelievable。不包房租一万，现在在讨论台北的生活费。妈妈养一个小孩一年要多少？但是问我妈不，应该你要以姐姐来说，一家花费好像比较凶。哎呀，谁打给妈妈？那么突然，是不是那个问问题的那个？告诉大家一个背包，就是关于我们玉山没抽中，虽然好像是很稀松平常的事情，对，没抽中，谢谢大家，继续抽下去，各位啊，继续抽下去，太难抽了啦，台北一个月怎么宅？就是除非每天都吃什么泡面、口粮、饼干，每天都吃口粮、饼干。怎么没抽中？台云山庄没抽中，太难抽了，各位朋友。举抽，对啊，好难哦，而且明明是那种平日，就是因为我已经毕业了，哈哈哈哈，明明是那种平日也是那么难抽，每天都很难抽，太难抽了，那个要怎么样啊？全世界不是全世界，全台湾好了，差不多全世界想爬玉山的人那么多，而且很多就是那种退休的啊，就是以爬玉山为乐，就是每天都会去抽这样子，抽得到就去爬这样子。我妈说的，抽得很大啊，爬玉山中也只有几个床位呗，所以就是要抽这种，而且就是玉山很难搭帐篷。因为山其实不能搭帐篷，对吧？除非你要单攻，其实唯一就是单攻，你就不用抽。单攻太累，单攻我不行，单攻太累了，各位朋友们。等下妈妈回来，我们请她分享一下她单攻的经验。因为扎卡的哈 ，Hello 扎卡，对，爬云比 mini concert 难抽，所以大家去抽 mini concert 了。杨秀很会接哦，懂接哦。大家抽迷你康森了吗？不能出国带台山，没有排名，一直都很难抽，从很久以前到现在，一直都很难抽。
对，早上三四点开始爬，爬到晚上六点左右结束。妈妈不在，妈妈在讲电话。妈妈在讲，大家没有听到妈妈刚刚叮叮叮这样子吗？抽起来，各位朋友们，我们一起抽起来。许同学，不是许同学，不是许同学。Hello， 爱叔。哦，有帐篷。哦哦，有帐篷区。我以为不能搭帐篷哎。多帐篷呢，还有吃的，因为排云会提供吃的东西，热食。你看那留言，就是两台手机之类的。太久了吧，太久了吧。是公，这是为了庆祝我们的迷你箱子。没有，其实公子发型应该在长更多一点。卡哇伊，开阔一留言是怎样？都要自己扛帐篷，不然就是要请那种背工。现在米刷刷去这个。你好像这种了，两台手机的部分。谢谢欢迎的嗨，跟老大的嗨嗨，这到底是什么奇妙的礼物？嗨，大家哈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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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码头哈喽哈喽哈喽各位哈喽哈喽。哎，大家我们后天。后天是火鸡肉汤火鸡汤台的直播，欢迎大家多多投稿。谢谢 Kinoko 的嗨，跟 Akira 的嗨。哇，码头又中了十倍了，哇，真的是很棒哎。码头章鱼。为什么是码头章鱼？码头章鱼，马鱼，这是什么长头是吗？马鱼头鱼，马章，头章，你昨天没洗头是吗？你在暗示这个是？我懂了啦。是乌贼吗？是小管吗？哦，反正不是章鱼头，不好意思，章鱼是头大的那个，章鱼是大头，八只脚，这个是乌贼的，还是小卷？有油，还是抽头？大头，章鱼是大头，然后八只脚这样子，记错了，这里抱歉。对，原来是没有。因为其实就是码头，就是用了一个很隐晦，那个很隐晦的词，大家有懂吗？很隐晦，就是大家以为这是乌贼吗？大家以为是抽头吗？不是，它只是章鱼，它在暗示马游泳是马游泳吗？是这个意思吗？哦，码头加有一种油头，怎么反正怎么样都是昨天没洗头的意思吗？怎么样都是没洗头。不管是鱿鱼还是章鱼，怎么样是没洗头？透抽吗？马透、头透、头抽，原来是马悠悠。马悠悠，头悠悠，头悠悠，头悠悠。有时候会想到憨憨。为什么？汪汪，憨憨，为什么？是前辈吗？憨憨先輩，是憨憨哦。
韩寒的由头是吗？韩寒的由头。但是练习的时候我觉得还好，练习的时候一家公司发型是可以自己绑，说什么呢，可以的好吗，自己绑的，有这种活动也是自己绑的啊，像那叫什么 LIFE 修行， LIFE 修行快闪那就是自己绑的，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你还是很很烦。我觉得我进 TV 还有个很大的收获，就是我学会自己绑头发这件事情，学会绑很复杂的发型。我一开始看到那个设计师给我绑的发型，我想说，然后说你们以后就是可能以后自己出活动就要自己绑哦。我就想说，天哪，给我这个发型要自己绑，根本不可能学会。然后我就学会了，太棒了，可喜可贺，可喜可贺。设计师傻眼，他原本给我那个双马尾。他原本看我的造型是我没有刘海的造型，然后他给我设计的双马尾，然后后来他看我本人发现，哎、欸，你怎么有刘海这样子？哎、欸，你怎么有刘海？因为那天给他的照片是，就是我画完，因为我们之前有上过化妆课，然后就是那个时候化完妆，然后是把刘海夹起来的状态，然后他就以为我没有刘海，所以就给我的双马尾。然后他当场看我刘海，然后他就开始哦刘海，然后开始绑这个复杂的发型，然后我边感受就，我就一边看他绑边，要以后要自己绑是吗？哇哦哇哦，太酷了太酷了，会自备帐篷是吗？哦，但是这是第二次就是有换发型，我还是这样子，买一顶好，直接就是套，我以后直接剃光头，然后就买很多顶假发，然后其中一顶是公式头假发，就是戴上去就直接是公式，好像不错哎、欸。然后我就要有什么长发假发、短发假发、公式头假发、公式头假发，以后可能会就会常常戴，这样子。跳戴假发可以吧？会很容易掉吗？粘好呗，粘好。对啊，最早是小型猫，很久以前，大概从夏日祭典那一次是我第一次自己绑。我以前知道要自己绑头发的活动，我都要提早2个小时起床。开始慢慢摸索我的头发，现在大概半个小时就好了。怎么样？可以吧？粘好，找一点好的粘着剂。欢迎那个粘着剂的厂商找我代言。夏季是自己绑的吗？是吧？我记得好像是，很有建设性。AC 假发，我要剪短发。AC 假发，我为什么讲 AC 假发 ？AC 短发 ，AC 短发。年套年嘛，没错。夏季快，对，夏季快一年了，各位朋友。真是怀念，怀念我弟那个时候碰到第一位客人，我不知道奖励是可以几张。啊，好尴尬！我那时候以为不能击掌，然后我就一直空气击掌。他会不会以为我讨厌他？真的是好尴尬哦。明天就是对，5月19是吗？5月19号。然后再次夏季就是美好的回忆。第一次表演 Only Today， 跟 Love 休息。反正我现在对你不好吗 ，Miso？ 阿贵都在国外，对你不好了吗？对，明天就是一加一加一的一周年了，各位，好久了，一加一加，还要强迫大家说一加好可爱，一周年。
会员活动不是下，对啊 ，mini concert 其实主要应该是因为人数实在是比较少一点。会不会觉得我讨厌他？我很常被漏掉哎、欸，是在 Hello， 我超常被漏掉，被漏掉几场的，超级长。就是可能就是几场完，我前一位成员可能流连忘返，然后就被推走，然后就拜拜，没关系啊，没关系啊，耶、yeah。没关系啊，拜拜。约会其实是一个，但是约会就是第一次，真的很不知所措，就是很紧张，因为不知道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但是第一场下来就觉得很轻松，在参加第二次的时候，就是一个人不是有两场吗？一个成员会参加两场，第一场就觉得超级紧张，然后参加完第一场就觉得哦，好像还好，好像蛮好玩的这样。太黑没看到，不是吧？对，大家都会就是跟一个喜欢的成员击掌完之后，就会直接略过下一个。小小耶 ，Hello，Hello，Hello。这 mini 控要讲什么？我还有什么梗吗？我还有什么梗啊？没梗了，大家赶快提供梗给我！大家赶快提供梗给我！对，但是也一起的关系，但是也没办法啦，大家还是安全最重要，健康。健康最重要，太紧张了，真的太紧张就会把纸捏得很烂。云端机长，本家不是办了握手那个吗？云端握手会，乌鸡杯握手会日文怎么讲？阿秋辉，还是台语吧？阿秋辉，真的没有人要当第一名了吧？太难了。太难了，你要咪我吗？太棒了，这样没有人要当电影人扎卡。我记得阿库修凯，我记得阿库修凯，我记得是在家里吗？我记得阿库修凯，咪你就是个梗。哦，秘密扣哦，我知道了，就这个了，大家，哈哈哈哈！我告诉你们，你们就是我的暴雷一号，暴雷王们。不是啊，你们已经被我剧透完了，谢谢大家。你们已经被我剧透完喽，酷酷酷酷酷。跟洋葱拼音不一样 ，ax 就是修吧，反正是这样念吧。我记得阿库修开，阿库修开，我记得阿库修开，解说，解说，爆雷一时爽耶！大家都知道我明天快要讲什么了，好棒哦！也被我破坏体验喽！哈哈，家宝宝短文后修成，真的假的？谢谢 Jim， 一家宝宝的短文，大家已经没有良好的笑话体验了耶！ Yeah， 太棒了，各位！谢谢傻哭辣的玫瑰，要抽到才对耶，好像是哎、欸，要抽到才能听到哎、欸，要去了卡丘。要去了，你还要把，对了，要去了，耶、yeah ！没有亲耳听到还是不一样，而且大
也不知道我要怎么呈现呢，对不对？大家只知道我要讲秘密，秘密什么啊？秘密什么？不知道吗？不知道吗？耶、yeah ！对啊，大家也不知道我要讲什么啊，大家只知道我要秘密，秘密什么？为什么要秘密？对不对？老沙梗，谢谢老沙的梗。直接想，没有这回事，没有这回事，还没有那么厉害，还没有厉害。大家可以期待天使，我们要开始组那个 MC 群组，要开始练习相声。我们现在都不行了，我们还不行，我还不行啊。我们还不能，现在还不能那种当场发挥。我们要先把，就是要好好练默契，之后才可以当场发挥。对啊，开始想梗群组，MC 练习群组，漫才组合。我跟瑞婷真的很适合，就是那种耍笨与吐槽，就是漫才，一起讲漫才。会不会生疏了？会，我们会加油，赶快找回我们的感受，感受什么？赶快找回我们的 feel， 找回我们的 feel， 梗群，对，我们需要梗群，我们会加油的。对，而且下礼拜是什么？期末考耶！还有期末考，万六岁的，哇，期末考真是完全没什么读哎，好糟糕哦，我想毕业，不想加毕联会，但是六日都要去帮忙就不行，没有加毕联会是一件很好玩的事情吗？没有，会很累，对，会很累。我到什么下礼拜？啦啦啦啦！讨厌别人，为什么？人家那么辛苦，人家那么辛苦。说到别人就想六十五，是没错，是没错。大家下礼拜要期末考，因为我要毕业啦，要毕业该考了吧，各位，该毕业啦。但是学校有规定说，一个礼拜至少要去一天学校。对啊，帮手机降温，哈哈。要毕业点有味，有味。我就开始开骂毕业会，不要这样啦，不要这样啦。我说不要这样啦，大家也是第一次当毕业会的人啊，对不对？然后又不是开始就会当毕业会，对啊，吃力不讨好。毕业考比较早，你首歌，你首歌好远了呢。等于还没顺利毕业，还没顺利毕业，你不能算特例吗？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国柱好凶哦，我很凶哎。成员来表演，钱跟学校请钱，打麦的时候。可是我也很想录那个毕业，大家不觉得录毕业那个祝福是一件超酷的事情吗 ？Hello， 各位同学们，大家好，恭喜你们要毕业了。那我就坐在台下。Hello， 丽佳你好，恭喜你要毕业了。好荒谬的画面哦，好荒谬的画面。
太荒谬了。Hello， 各位同学们，大家好，恭喜你们终于要上大学喽！要从今天学校毕业，好荒谬哦。对，王一佳就是你。Hello， 太好笑了吧？你们有 BMB 吗？有啊。你有上一种 K 路吧？换公司，请洽好言娱乐。放樱花伴柳 MV， 卡卡的吗？没有啦，现在高中生都那个啊，都是自己做毕业的。现在高中生都很厉害，都在自己做毕业的。恭喜！请确定你夺冠吗？台呼也可以用一下，在毕业典礼的时候吗？在毕业典礼的时候吗？他开始，然后他的大同学就会说：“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声音？这是什么奇怪声音？不要污染我的耳朵，请不要污染我的耳朵。”全自闭，对啊，现在选择都一个比一个厉害，真的不知道在太厉害了，真的是太厉害了。学校至少学校请假不用出钱，但是还是要透过公司的。Don't know。去录影片应该不用钱吧？爸，没有啦，应该是不行啦。哎，我不知道哎、欸，我不知道耶、欸。但是我学校应该不会有我这个人，毕联会啊，毕联学校知道，学校知道有我这个人，毕联会应该是不知道有我这个人。哎、欸，你们要不要请那个王一佳录影片？哈、啊，我们学校吗？啊，有吗？哎，可不可以？啊？什么？这样的感觉，这样的感觉。口述真的很气耶，口述真的很气，什么？真的很气耶。学校不知道，学校会知道是因为我一直请假、啊，我没一直请假，学校也不知道，好不好？毕联会没你们班的人吗？干部没有。请教官帮我宣传，然后我的粉丝就突然多了好几百人这样子。毕业祝福短片空窗，不知道哎、欸，不知道哎、欸，那该去上一些了。那是国术的学校的毕联会啦，不是每个学校都这样子呀、啊。我们不能以偏概全，对吧？是人的，应该是说是人的问题，不是毕联会的问题。应该这样讲，是人的问题，不是毕联会没有错，是人的问题。对，就是这种感觉。这里有一百，自己花钱吗？哎，那个我给学校100块，可以让我帮大家录影片吗？这样，太卑微，好卑微哦，好卑微哦，怎么会讲啊？好卑微。是说我国中就很多人，哎，没有，国中不是很多，国中我会自己去找别人签名，而且是那种签超大版面，就是国中毕业纪念册，不是前面有可能好几页空白嘛，我就会有些人就直接把那一页空白全部签掉，然后我会跟他说，哎，你这个不要丢哦，你这本以后会很值钱哦，哎，哎。就是这样，
你不要丢掉，也要留着，那很值钱。是特质就是人的问题啊。碧莲会是很多人组成的，人不好坏当然就不好啊，人好的话会怎么会不好？很有道理吧。对，步步高升，步步还有那个友情可贵，大家知道吗？友情可贵。还有什么？冰块加可乐就是我俩。冰块加可乐就是我俩，可差不多啦。可乐加冰块就是我俩。而且还会把那个一条线直直的写过去，然后再下。可乐加冰块就是我俩。他说没有，你们现在签生写也收得到好吗？大家抽生写。那现在没有别的，搞不好以后就变成，搞不好以后变什么 CEO， 呵呵 CEO， 那种团体就有一种独特，但是真的是看人吧，对，没错，就是看人，人没有那种特质，会也不会出现这种特质啊，哎咻，就是非常有道理。收我一下钱，然后旁边的监控就啊，黄家是谁？到底是谁？为什么收他钱？他是做错什么事情了？到底是做错了什么事情？卖你的同名签名，同名签名，我觉得我的签名是很好模仿的签名，这不是有那种超多大明星的签名，就是你真的模仿不来，就他们字就是长这样，但是我的是比较偏那种画图的感觉，所以感觉就是比较好模仿。天龙挂也太累了吧，不是太累，太贵了吧，要好几百万。全家一起玩，当然没有吧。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做一种事情，就是当你知道，我觉得我这样子是有点变态的行为，就是。我一直到就是面试名单，大学一些大学面试名单的时候，就会去查大家的名字。我这样是不是很像奇怪的人？但是我就是会去查大家就是要去面试的人名字，大家懂吗？知己知彼，百战百胜，百战百胜，对，百战百胜，知己知彼，百战百胜，百战百胜，很难念呢。查过吧？就是你一看到面试的人的名字，你就会去就开始复制查询那种感觉，然后说哦，这个人好像很厉害，哎，他参加过什么比赛的那种。啊，大家如果查到我的，不就什么 AKB48 追踪一下，查了就追踪一下好吗？大家追踪一下，真是场景对吧？面试就开始查，你也做过对吧？就会。好奇，尤其是那种科系，影视方面科系，就会想去查一下。所以我觉得交叉查房是一个超没隐私的网站，真的很没隐私，交叉查房，你只要知道一间学校之后，你就可以看到他报什么学校，还有他什么证据被取，超没隐私的。有同学肉搜你 FB 要不要放？太酷了吧，这个有点可怕，这个是有点可怕。看到录取榜单的同学会查查，但是现在都会那个了，会码掉名字，会码掉中间的名字。
现在还会收掉的。大家查网真的超没隐私的一个网站、欸，好可怕哦、喔！所以知道别人到底是怎样。对，现在会变王权家了。王权，哎、欸，王，哎、欸，该不会是那个作者吧？很有名的那个作者，王艺家。没有。干嘛 ？Google 要 Google 什么 ？Google 记国术？为什么要 Google 记国术？还买一买，现在不错啊，还要买一个，买一个名字。但是你只要知道他上哪一间学校，只要知道一间，就可以知道他上其他学校。还是看特别度。哎，46分，哎、欸，很快，很快呢。看一下现在，哎、欸，码头是不是要交作业 ？How are you today? Good.码头好像那个交作业是吗？谢谢两光新之光。交作业，耶！交作业，耶！谢谢两个西子瓜哥，去瓜等下打 call 哥阿珍的西子瓜，哥去弄口的老虎。大家记得投稿，记得投稿。码头的学校可以了，什么意思？查得到是吗？谢谢许阿贵的 love。作业耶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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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空死盖的 love。交作业耶耶耶耶，空死盖的 love。好像很顺哦，好像很顺哦。你不要想要知道扎卡的学校是吗？嗯，大家都知道对方的学校，什么意思？哇哦，酷！知道什么？知道对方的学校。一家看，我现在可以大家看新闻。快交作业！一家看新闻。旅行青蛙拍电影。妈妈，旅行青蛙拍电影哎、欸。好酷啊！旅行青蛙拍电影哎、欸。对啊，由阿里巴巴拍摄，偏向爱情喜剧，描述处处倒霉的高中女生初夏跟随合唱团赴日演出，没想到遇到绘画擅长的男生，男生留下一张旅行青蛙的速写照，让高中女生开始追寻的故事。好酷、哦，旅行青蛙拍电影。勇哥，交作业。勇哥，交作业，耶！交作业，耶！交作业，耶！
勇哥，你不要再中奖了，我还是看到你狂中奖，谢谢勇哥的好多好多 love。但是你要交作业哦。交作业。背景好黑，有吗？有吗？等你啊，勇哥，等。那我先念排行。我念的是本场浪花，本场浪花第一名是马油，第一名是头油，头油口气大对走，谢谢头油口气大对走，第二名是两光口气大对走，谢谢两光口气大对走，第三名是扎卡口气大对走，谢谢扎卡口气大对走，第四名是米搜搜口气大对走，谢谢米搜搜口气大对走，第五名是菜亚马逊逊口气大对走，谢谢菜亚马逊逊口气大对走，第六名是浪里的挥手口气大对走，谢谢浪里的挥手口气大对走，第七名是 Kinoko 口气大对走，谢谢 Kinoko 口气大对走，第八名是许阿贵鸡肉饭口气大对走，谢谢许阿贵鸡肉饭口气大对走，第九名是夜空 Sky 口气大对走，谢谢夜空 Sky 口气大对走，第十名是何恩杰口气大对走，谢谢何恩杰口气大对走，第十一名是虎怀天虎天九虎皇口气大对走，谢谢虎怀天九虎皇口气大对走，第十二名是萨库拉樱花在学中文口气大对走，谢谢萨库拉口气大对走，第十三名是西盖邦企鹅口气大对走，谢谢企鹅口气大对走，第十四名是老沙口气大对走，谢谢老沙口气大对走，第十五名是命口气大对走，谢谢命口气大对走，谢谢谢谢飞行蘑菇 kiss 啾啾，李维你在，大家都潜水一波，半的星之光，英文可以吗？可以呀、啊。Everybody， 谢谢半的星之光。早日找到工，什么意思？
昭告全天下，被眷顾的孩子，普通好。太酷了，勇哥。那七号有没有？你没有被用完的一天，你一直都是这样。勇哥没有办会员啊，没有，勇哥只有被浪 life 眷顾是吗？但是要先交作业啦，还没耶，赶快去办会员了，赶快投 build flower， build flower 投起来， build flower 投起来，各位，交作业不交啊，勇哥，交作业。要叫亲子官，我准备好了。中100倍或者200浪花，还有带你去流量 LV 3的碎片一格的份上，还是要交作业啦。谢谢老少的 love， 对吧？送一个五彩宝石就获得了100倍，还有200浪花，以及带你去流量 LV 3的碎片一格的油头，对吧？勇哥头衔很长，想当企鹅，当企鹅，谢谢企鹅子的掌声鼓励。你刚刚打的，在哪里？慧儿，慧儿。有点了，速报音乐台。速报音乐台，速报音乐台。何恩杰考完了，戴口罩。戴口罩考试真的好累哦。不要，哦，不是，放弃。恭喜考完。那段时间卖萌。
没有买啦，本来就很萌，没有。哈哈哈哈哈！谢谢 Love 4192的 Love。写得好，写得好。Hey，Siri， 这样，一下写刘海。Someday or one day， 我想。Someday fades away。不要，真是不好意思，需要各位，大是不好意思，我要弄回来。空气刘海大家懂吗？空气刘海这样。一家空气刘，一家空气刘海大概是长这样。大概是长这样，一家空气刘海，不错吧？蛮空气的。大概是长这样，一家空气刘海。我看谢谢，今天作为宣传五月生写护士，护士，护士，护。护师傅，护师姐，护师，你好适合空气刘海，但是我的痘痘不适合。One day 空气婆，我就觉得空气刘海有点复古感。五月。等一下，你是要写字吗？还是你要做什么？自顾吃就写起来了。护理师主题生写，烟字很丑，太久没写字。买起来。穿过了蜜手手，蜜手手，我以前穿过了，太过分了。空气鼻毛是什么东西？空气鼻毛是什么东西？
还要做什么？画一个针头，画一个针头，针头怎么画呢？这样吗？哎呦，好像是哦，是吗？好像是哦。埋起来，埋起来。五五声声写，五五一家的五五声声写，埋起来。噠噠，现在是反的还是正的？我猜是反的。配上一架空气刘海。埋起来，现在是反的吗？居然，埋起来，正的，谢谢。刚才要讲什么？礼拜三的速报鸡汤台不是速报鸡汤台啦，礼拜三的火鸡汤台在晚上7:30的时候即将开播喽，欢迎大家投稿大家的疑难杂症，要提出你的疑难杂症，一家火鸡汤台 ，yes， 欢迎大家多投稿。快截止了吗？我也不知道。快截止了吗？加起来，加一波，企鹅加一波，这大礼拜三，哎，很聪明哎，好像是这样哦，好像是这样哦，大礼拜三条光，好像是这样哦，大礼拜三条光，我要来播那叫什么水果了。我要退，我要停止跟随了，拜拜，拜拜，速报音乐台，来喽，大家晚安，礼拜三见。泡芙大叔鸡肉饭晚安，扎卡鸡肉饭晚安，卡丘鸡肉饭晚安，那个送一个。送一个那叫什么啊？五彩宝石哦，就送一个五彩宝石，就获得100倍200浪花，还有带你去流浪 LV 3的碎片的油头鸡肉饭晚安，企鹅鸡肉饭晚安，米寿鸡肉饭晚安，两光鸡肉饭晚安，企月鸡肉饭晚安，企诺克鸡肉饭晚安，会员鸡肉饭晚安，卡丘鸡肉饭晚安，茄子鸡肉饭晚安。和恩贼鸡肉饭晚安，阿基达鸡肉饭晚安，阿贵鸡肉饭晚安 ，T
他有去酒坊玩紫泥酒坊玩老沙酒坊玩上啊风风风风酒坊玩扎卡酒坊玩咪乌咪乌是谁乌咪酒坊玩志伟酒坊玩夜空 sky 酒坊玩泡芙哦马头送的水晶鞋水晶鞋下面咪走酒坊玩安扎卡酒坊玩菜马士酒坊这个水晶鞋好像是很贵呢吼好像很贵呢贵哦贵哦好可贵贵起来贵贵 Yongo 我知道 Yongo 也是想说都已经第一名了就干脆送一送这样子是对诶我知道我先猜到你的心里了我们心有灵犀先送掉先送掉是这个是这个意思没错先送掉贵贵贵贵贵贵贵哇马头中奖了耶少带一块是吗马头要中奖了耶多中多送好啦谢谢有哥的 love 大家晚安下礼拜三再见拜拜五四三二一